不知不觉，Win10距发布到现在已经过去了5年。这5年里，随着微软不断的更新优化，确实让系统带给用户的体验节节攀升。但即便如此，系统本身仍然存在一些瑕疵和不足，还需要借助一些优秀的第三方工具，才能尽量填平它在使用过程中的短板。这期呢，给大家推荐6款绿色小工具，真的可以让 Win10好用到飞起。我敢说，你一定碰到过这种问题。有时候删除一些文件时，它会提醒你程序正在运行，请稍后重试，或操作无法完成，请退出进程。你看这些文件啊，明明没用，但尝尽各种办法就是删不掉。如果像姜子牙这种强迫症，可能就会彻夜难眠吧。你也遇到过这种情况，可以在弹幕中扣1。基于系统的特性，一般程序还在运行的情况下是无法进行编辑、删除或相关操作的。解决方法很简单，就是关闭进程。但有时碰到一些陌生或者流氓程序，我们在资源管理器中根本找不到。这个时候，这款工具就会起到大作用。以管理员方式运行后，我们将无法删除的文件拖拽到这里，然后点击中间的解除按钮，这时它的进程就会自动释放，咱呢就能正常的删除了。当然，它还支持拖拽文件夹，这样文件夹内所有的程序都可以断掉进程，绝对称得上宝藏工具。文件夹本来就是用以归纳和整理文件的，用它就是将各种文件分类，从而变得更条理。但如果文件夹过多，可能就会起到反作用。这些文件夹当中可能还有很多空文件夹，它们也许是应用程序自动生成的，或者是你无意间创建的。虽然不占用空间，但也非常碍眼。而现在推荐的这款工具就能将这些没有意义的空文件夹全部删除。使用方法非常简单，打开程序，选择你要查询的目录，就会自动检测指定目录下所有的空文件夹，之后就可以直接删除了。这款工具可以给文件夹染色，我们平时看到的文件夹是这样的，大片大片的黄色，实在是扛不住。关键是这中间还有一些比较重要的文件夹，眼力不好的话就非常遭罪。但是在给文件夹上色之后，这个问题就被完美解决了。它预设了多种颜色和样式，安装后我们右键就能直接给指定文件夹改变颜色。当然，如果哪一天它不重要了，你也能还原它的颜色。觉得可以，请把公屏打在666上。如果你非要让我推荐款翻译工具，那 Copy Translator 无疑是最好的选择。这是一款多引擎且非常智能的专业翻译器，界面简洁，功能直观，支持谷歌、百度有道多个翻译引擎，同时支持翻译的语言也相当多，你见过的没见过的这里都有。我更看好的是它的监听剪切版。打开这个功能后，我们阅读文章时选择需要翻译的部分，然后复制，它就会立刻翻译并以团状的形式呈现给你。这个不管对于英语学渣还是英语大神，都是一款体验相当不错的工具。这是一款备受好评的 OCR 识别工具，可以将图片中的文字快速提取出来，不管是识别速度还是准确率，都是同类中的大哥。软件启用后，可以使用快捷键快速识别。识别完成后，会将所有文字信息归纳到一个窗口，在这里你能任意编辑或者进行翻译，还支持语音朗读。最让我感到专业的是，它不论是识别还是翻译还是朗读，配备的引擎都非常多，这样基本就不用担心失效的问题了。卸载程序很简单，但想要把它卸干净并不容易。现在介绍的这款工具，你的一切卸载工作都能放心交给它，因为它可以做到近乎完美的程度。首先，它能将程序彻底卸载掉，包括注册表信息以及各种残留文件。第二，它还支持卸载 Win10自带程序，比如小娜、天气等等。这样一来，你的 Win10看起来就会更干净。而且它真的是一款为数不多的且体量特别小巧、能力还这么强大的卸载工具。绿色单文件无需安装，打开就能直接用。OK， 以上就是本期推荐的6款绿色小工具。软件的下载方式大家可以在评论区查看。如果你觉得这些视频不错，不妨来个3连支持一下，阿浪会继续加油的。我们下期再见。